孩子们都大了，妈，他们结婚什么，人家不要这个。我开的完了，他们再买新的，对吧？没人会记得这台 Q5，在当年也是加价买的豪车。如今来整备它的都是当年拥有过或了解它的人。也差不多了，也快到保养的时候了也，5000公里了也。你看保养一次不用加机油，正好。对，你说对了，你上次一超5000，找着6000来公里的机油下去了，以前不烧机油的时候也下去了。看这火花塞烧的都不一样，这缸烧的就比较厉害，这个上面的积碳干嘛的就比这个要多，这个白瓷还能看见呢，这个就纯黑了。我说你这烧的厉害，你看这油里边的油有汪了。奥迪6缸车不能用药水，但4缸车因为整体结构，药水治理烧机油出奇的好，但这种方式只限于4缸车型。燃烧时积碳也消失不见，气门油封老化漏油，单独拆卸油封进行更换。知道了吗？差的太厉害了。对，底盘过坑一下，检查发现胶套均已漏油开裂，原厂摆臂还在，直接单独更换前边所有胶套。有谁知道后边胶套为什么不换？原厂摆臂必须搭配原厂胶套，这样整备出来的体感才是当年的豪车质感。刹车片磨损即将到达极限，这次整备底盘就一次性搞定，几年内不用再动底盘。底盘整备完成。我估计上次洗完了应该没事了吧？这个东西。这回还得洗，这玩意儿年年洗。那好几年洗，头一次洗，你忘了在那对，这么厚。这也得洗。散热问题解决，更不会烧机油，但它总是被忽视。看到这里也算提醒屏幕前的你，这辆 Q5 整备也进入了尾声，烧机油加底盘一并解决，几千块整备出一台 Q5，你觉得值不值？小弟我